一种是就是大家比较常见到有人在这边玩的冲浪板。那因为它这边水池其实是比较小的，就是大家看到可能有一些影片，国外的影片都是可以用真的板，但这边比较小，所以是这种冲浪板。等一下我们就实际玩给大家看，这样子。跟大家介绍一下穿着。穿着的话呢，就是穿着泳衣，但是要记住一个事情，就是不可以有任何的就是铁质、铁片或是扣环。所以女生如果只单穿比基尼的话，稍微注意一下。那我个人是建议女生尽量不要单穿比基尼，因为水柱其实真的蛮强的，很容易会透光这样子。给大家看一下我的穿着。水母衣，然后跟短裤这样子。那我们看一下男生的穿着，我们看一下 Gary 的穿着。男生就穿海滩裤这样子，然后怕摩擦，所以 Gary 会穿一件棉质的衣服。对，那我们准备去玩喽 ，Go！